整只土鸡在大锅中滚煮，白色鸡腿肉吸附满满高汤，让人食欲大开。母亲节婚宴会馆推人参鸡汤，帮妈妈们养颜补气。今年呢，特别不一样的是，我们跟韩国高丽人参一起来合作，直接把高丽人参入菜。距离母亲节只剩下一周，各家餐饮业者祭出五花八门优惠，要吸引孝子孝女们带妈妈来享受。鲜嫩牛肉片包裹着锅中辣油，香气四溢。连锁餐饮集团旗下五品牌一起推出母亲节庆祝方案。那从即日起到5月19号，在平日的5点之前用餐，可以享有就是整桌88折优惠。那除此之外呢，在母亲节当天还在加送我们的甜点一份。还有同样是火锅品牌的这一锅吃到饱店，母亲节活动5月1号起跑，4人以上点798元套餐，出示妈妈身份证，妈妈几岁就送几只特级蓝钻。虾王品集团旗下聚日式锅物则推出用社群软体滤镜自拍，可以免费换虾加菜。金华酒店则推出多种外带套餐，在家也能享受美味。还有5月住房专案，两人入住最高楼层套房，每房13600元起。那么在下周，中餐厅在将近一个半月前就已经全部预定客满，那么西餐厅还有日式料理餐厅在2周之前也已经全部预约客满。连锁餐厅到大饭店活动百家争鸣，抢分食母亲节孝亲商机。三立新闻钟宇瑞、林家倩台北报道。